我觉得呢，时尚就是用心去聆听这个世界所要告诉你的故事，然后再用自己的话，把它用一些创作的方式表现出来。我是超级设计师杨子欣。那这一次呢，在这一套东方的设计里面呢，我用了中国传统的中国结当作为一个主要的概念。那所以呢，我用一些立体的手法呢，去做了一个大型的中国结，去强调一种东方美学上面大气的感觉。那再把它翻完到印花上面的设计，所以可以看到整件它是用一些像是手绘的中国结的图案去做一个几何性的排列，去传达出一种东方的感觉。那在色彩的采用上，我也用了橘色比较暖的色调，有一点点接近传统中国的红色，但是带给它一些比较年轻时尚化的活力。那去做这一次的创作。那在这一次西方的设计上面呢，我延续了这个结合的概念，也就是像东方啊，我就是取材。采用了中国结的这个细节，那在西方呢，我就用了传统西服上面的扣子，所以你可以看到，在我衣服上面，我把扣子当作，它不只是扣子，而可能是一种装饰的配件，甚至是一种印花。那做在这种像是肩部一些装饰性的线条啦，或是在这个整块布料的印花重新设计上面，那其中呢，我也融合了在西式上面很经典的一个马甲那种绑带啊，以及鸡眼的造型，在一些细节上面啊，像是这个前面这个裁片的结合，或是说在这个边边的这个滚领的方式，那整体呈现出来其实是一个比较未来感、比较前卫、比较街头的感觉。那我也想要说，因此跟东方做一个区别，因为在东方的设计上面，整体感觉是比较优雅而且简洁的。